好喝的排骨汤来喽。怎么又是汤啊？不，妈，爸爸让你去买饮料。如果我把汤倒回去，我妈一定会用尺子量。我回来了。哎，爸，这是妈妈给你留的汤，给你。累。我吃饱了。哎，牛宝呢？出去玩去了。牛宝的汤喝了吗？他刚才给我的。这小子又给我耍赖。臭小子，我非要治治你这不爱喝汤的毛病。先花两块钱买块猪皮，葱姜料酒，冷水下锅焯水五分钟，清洗后去掉多余的油脂，切成小块，重新冷水加入姜片料酒，小火炖煮一个小时，然后汤汁倒入容器，肉皮不要，放点盐调味，冰箱冷藏一晚上。现在用400克高筋面粉，一勺盐，200克常温水，和个面团，醒面半个小时。统筹时间来调个肉馅，昨晚的肉皮冻拿出来，用搅拌机打碎，加入到肉馅里，再加这些佐料调味，搅拌均匀，最后撒一把葱花，一勺香油，顺一个方向搅拌，一个会爆汁的肉馅就调好啦，面团也醒好了。下面就像包饺子一样，擀成一个大一点的饺子皮，放勺肉馅，用手残党都会的方式包起来，封好口，就是这样。也可以包一个大号的灌汤包，包好后水开上锅，转中小火蒸10到15分钟，一掀开盖子，哇哦，太香了吧。这就是传说中的肉馅与汤汁同在的鲜美灌汤包，这吸溜一口汤汁的满口香，不信这小子会干吃皮吧。牛宝吃饭。啊，好喝吗？啊，嗯，好鲜美啊。妈呀，天哪，太浓了，这个味道很上头。我就把这些全都喝掉。